这个小车带 ABS 的版本，如果价格来到1万以内，你会选择吗？直接看车，仪表是一块 VA 的显示，这个简单。拧开之后，这个是仪表开机动画。安座里边空间还行，但是我比较中意的哈，前方踏板宽，包括两侧宽，还有呢坐垫这个宽度，包括这个平整度，还有原车直接带的这个尾架，很舒服啊。然后咱启动着听一下启动后的声音，这个驻车很棒。来，驻车带上之后，右手这个按键直接按。声音很舒服啊！现在这个仪表显示没有黑白显示啊，就这一个颜色。完了以后啊，这个地方直接改变一来不一样的风格，往里推，哎，轻轻到这儿，这就放这儿了啊。这个是125机油，这个发动机 ESP 两气门单缸风冷，最大功率7000瓦，原厂轮胎配的是半热熔的 Type C 加 USB 的这样一个充电头，从这个位置放着，能看非常清楚是吧？来，再从前方看一下。125机油，火山灰色。